疫情三年，新冠给全球人类经济造成了多么大的创伤？未来我们能加快马力抢回时间吗？各位，欢迎来到这里说事儿。最近这两天，新十条发布之后，我国的防疫政策出现了巨大的调整。现在是我们重新发力提振经济的时候了。咱们这么说吧，过去三年，新冠疫情给全球人类的经济造成了巨大的打击，中外都是这样啊。美国那面为什么今天我们说它遭遇到了过往40年未有之惊天通货膨胀？最重要的原因就是2020年、2021年美国控制疫情不力，当这个病毒毒性最强的时候，美国抵制的太拉垮了，以至于美国有1/3的人感染，当年啊有100万人以上死亡。在这样一个惨状之下，美国经济是深受牵连的，所以特朗普是在美国股市3次熔断。拜登上台之后，为了提振美国经济，他就只能无休止的印钞发钱。通过这样的方式，确实短时间内让美国经济有了点起色，但是接下来就是物价飙升，接下来就是40年未有之通货膨胀。而今年为了把通货膨胀摁下去，美联储又不断加息，从年初的零利率到现在的4%，这样一个状态又使美国经济掉头向下，未来有可能迎来衰退。美国作为全球最强的经济体，经济尚遭到疫情如此的打击，何况其他国家呢？而反观我国，咱们在抗疫这个问题上那真是下足了血本啊。就说核酸检测这一个事儿吧，14亿的中国人在过往这几年检验了超过200亿次。当然了，每次核酸检验的成本不一样，最开始是很贵的，后来单管的价格不断下降，从几十块钱下降到10几块钱，而混管更是只有2-3块钱而已。但即便这样，大家可以算笔经济账，200亿次的检测花了多少钱？前些日子有很多中小县城说，哎呀，我们不能搞这个免费的全民核酸检测了啊，大家核酸还得检，咱们还得抗疫，但是呢钱得你自己掏，虽然每次只有2-3块，很多人不理解，但是我们倒也能体谅为什么当地政府要这样做。一个100万人口的小城啊，检一次核酸就得300万，一个月这得多少钱，一年这得多少钱？尤其是不光是核酸花钱，它关键是疫情期间很多行业深受打击，餐饮业不行了，酒店业不行了，民航业不行了，旅游业不行了，当地政府也收不到钱啊。再叠加上今年以来房地产市场还进入到冷冻期，当地政府连卖地收入都没有了，所以真的有很多小城市是捉襟见肘的。甚至疫情还改变了很多人的择业观念，以往很多人愿意到私企去，愿意到民企去啊，愿意到外企去啊，想找更广阔的舞台，发挥自己能力，赚到高薪水。可是这两年以来，一方面工作确实不好找，另一方面很多人削尖脑袋要进入到体制内。为什么？大家说，哎呀，体制内旱涝保收，哪怕你被封控在家，这个工资也是照发的呀。可是大家知道吗，对于很多小县城而言，现在已经是严重的入不敷出了，很多省份公务员都在降薪，甚至照这个状态发展下去，有些地方发薪水都困难了。所以并不是说体制内就是永远的避风港，关键是整个社会经济都不好的话，那么小河没水它大河也干啊。3年之前，当病毒毒性极强，致死率极高的时候，抗疫是重中之重的大事儿，我们要拿出一切的力量来斩断病毒传播的链条，因为人是最可宝贵的，我们要挽留下人命。我国人口是美国的4倍之多，美国拥有着全球最好的医疗体系，它死了100万人。大家想想，如果我们在抗疫方面不拿出全力来，我们将遭受多么大的损失。当然，当病毒出现过多次变种，病毒传播毒性急剧下降，致死率更是只有1/10之时，哎，我们要适时调整政策了。确实，过去3年，很多行业，很多人背负了沉重的负担，大家的收入在减少，大家有可能被裁员，大家这个行业有可能都灭顶了，
所以现在我们终于有了一个契机，能重新调整政策，让我们重新提振经济了。我们看到南方有些省份人家反应真是非常快，听说有个省现在已经组织了上万名民营企业家包机到欧洲去考察。今天我们国门还没有全部打开啊，虽然相关部门正在研议政策要进一步放宽，未来从海外入境的人不一定要隔离五天了，但是毕竟这个政策还没出来，但是人家真是敢为天下先，知道我们现在的重中之重已经是要发展经济了，所以哪怕你现在从海外回国还要隔离几天没关系，我们现在就要组织企业家赶快到欧洲去考察，去抢市场。疫情这三年为了抗击疫情，我们确实失去了很多，很多行业的发展很不顺，很多人的收入大打折扣，甚至对未来预期收入都是非常悲观的。然而我们过去三年的抗疫是有意义的，它帮助我们在病毒毒性最强的时刻挺过去了，挽救了上百万条的人命，使得大量的中国人在病毒毒性最强的时候没有被感染。当然我们会有经济的损失，但是实际上算一算账，美国西欧各国他们不单人死掉了，经济损失可能更大。而今天当病毒毒性大幅减少之时，我们适时地抓住了时机，调整了防疫政策，从现在开始提振经济，找回失落的三年应当是我们共同的目标。